阿斯塔谢兰信息，关于增强的 DNA 更新。通灵奈瓦与加布里埃尔问候家人们，很高兴再次来到这里。地球继续它的旅程，走向与它最初的光辉相遇，而你们继续在这架有如此多学问的车里，在你们的心中承载着更新的能量，因为这就是最近发生的事情，强而有力地发生了。我最近在我的一条信息中告诉过你观察尘埃，现在我来给你们提供更多关于这个过程的信息。你们的身体是如何得到月球和太阳力量所帮助的？亲爱的人们，我最近告诉了我们的传输员，向奈瓦通报了关于这些能量，他们最近是如何增强的，太阳投射是如何显著增加的，太阳核心的爆发是如何回响并将转换波发送到地球的，以及关于月球力量的强度，以及这些力量是如何扰乱你们所有细胞的。千百年来，在漫长的时间里，你们所有的身体都因为遭受了许多创伤而失去了对齐平衡，而在这个时候，太阳天使和月亮天使已经开始了他们与这些对齐平衡的方式进行最直接的合作。你会意识到，随着每一次满月日食或月食，甚至地球的日食以及太阳爆发，都会增加他们对地球表面和所有生物的能量影响，无论是在身体内还是在身体外。当这些电波到达并遇到你的能量场时，他们开始真正的清洗，他们会通过转化你的细胞，并在其中拾取所有被禁制的且不能再成为其中一部分的东西，从而开始真正的清洁净化。这是一个真正的冲刷地毯，并且从你的能量场中除尘。你们显然会察觉到对休息更大的需要，因为你们的身体需要随着来自太阳或月亮的每一个新的波动而重新校准，你们有必要尊重这种休息的呼唤。所有这些对你们身体中的影响将打开你们的千里眼、心灵感应和你们更多的进入多维场的能力，因为阻碍这一点的更密集的层正在被移除。很自然，你们中的许多人现在开始有更多的梦，更清醒的梦和超物理的体验，因为面纱继续变薄，而被去除的层允许这些重新开放到更微妙的存在环境。您还将感知到在多维层面上理解我们信息的更大能力。在一个短暂的线性未来，一个量子设备将实现与其他存在领域的连接，就像你在另一个城市打电话给朋友一样，你可以与其他维度保持类似的联系。显然，与我们交流、沟通的方式将是广泛的。当你逐渐走向满足你自己的多维度时，你将不再需要任何外部信息，那时你内在的一切都已经非常清楚了，此时一切都已经在你内心非常清晰。当然，地球上还有很多灵魂仍然需要帮助，他们将被给予所有团聚和重新调整身体的可能性，以便他们能够享受灵魂的自由，没有痛苦和折磨。不幸的是，仍然有一些灵魂选择了更艰难的道路，我们必须在他们的旅程中尊重他们。即使来自太阳和月亮的所有最高振动的注入，以及所有帮助你们的天使领域，以及听从我指挥的数十亿艘飞船，我们仍将准备好协助你们再次崛起和再次见面所需的任何东西。在你们世界政府的幕后，太阳和月球投影的影响
也引起了巨大的运动。那些仍然在这个星球上占有某个领域的人，即将被完全撤离、疏散，不是以他们想象的方式，而是按照宇宙法则将处理的那样，以一种更公平和更合乎道德的方式。当然，你们这些更敏感的光之工作者在某种程度上感知到了地表和附近三个轨道上的所有动荡。你们中的许多人可能会发现天空中的动荡，因为大量的清理工作正在进行，而太阳和月球的注入使我们在这些层面上的工作得以推进。这种能量融化了非联邦航天器的保护层，这些航天器环绕在轨道上运行，并试图威胁地球上的生命。我们在这里请我们的广播员给你一个例子，说明在低地球轨道上发生的事情。当时我们的飞船进入并消除了仍在工作的黑暗势力。最近一艘来自较低第四维度的非同盟舰出现了，由于存在强烈的太阳波，它失去了支撑，在它撞到地面之前，我们将它解体分解了。我们已将这艘船的所有成员重新安置到我们的再生实验室，并由我们的合作者 Vreeland 负责照顾。当我们分解它时，圣保罗州的一些居民可能会感觉到隆隆声，从而防止身体进一步受到破坏。这是为了让你知道，亲爱的，我们非常活跃，比你们想象的要多得多。类似的情况还会继续发生，比如天上的星星从天而降。非同盟舰队受到水晶投影的极大影响，水晶投影覆盖了构成地球及其子层的七个领域。在这一切之中，亲爱的光之工作者，我们在一切可能的事情上加强我们持续的支持和保护，总是通过你们的开口和行为。我们不能超越你们自己允许我们做的事情。享受你在地球上的每一天，因为你永远不会忘记让你成为今天的主人的所有经历。哦，我怎么知道，你们会问，阿斯塔病毒怎么办？还有战争的谣言，我已经告诉过你了。注意灰尘，准备好看到比你想象的更多的东西。当它完全稳定下来时，即使您对正在发生的事情非常了解，您仍然会对正在发生的一切感到惊讶。注意灰尘，注意。而且我保证，地球上不会有另一场全球战争，也不会有影响到人类的核爆炸。这是一个承诺，我对你们所有人的承诺。我是阿斯塔谢兰，我指挥着数十亿艘飞船。我们都准备好直接进行干预，以防止任何不代表我们发言的人怀着这种邪恶的意图行事。就是这样，在爱、光和人性中，阿斯塔谢兰 Esther Sharon， 谢谢收听，感恩祝福。